为解决花东纵谷县偏乡牙科疾病就医困难的问题，国际福伦三四八零地区结合了多位企业爱心人士，发起募集将近有240万元，购置牙科数位式电脑断层设备，并且捐赠给台东县海端乡卫生所。八号下午在县政府大礼堂举办了捐赠仪式，县长黄坚庭也很感谢福伦社关怀的触角可以伸到海端偏乡。为解决花东纵谷县偏乡牙科疾病就医困难问题，在国际福伦三四八零地区结合了多位爱心人士，发起募集将近有240万元，购置了牙科数位式电脑断层设备，并且捐赠给台东县的海端乡卫生所。八号下午在县府大礼堂扩大主管汇报时，也举办了捐赠仪式。县长黄坚庭感谢福伦社关怀的触角延伸到海端偏乡，造福更多花东纵谷的乡亲以及学童。整个海端卫生所每一个月大概，一般的诊大概有1000人次，那光看牙科的大概有300，所以其实它是需求非常高的地方。那么这个 3D 断层扫描啊， 据我所知，可以在6秒钟就把那个图影像就可以呈现出来。哦，那照的可能不止口腔啊，可能连这个鼻子啊咽鼻咽，然后包括脖子这边这个整个部位都可以很清楚的提供给牙医师来做判读。那我相信对整个诊断后续的治疗，都可以非常的有帮助，可以取代过去用齿模那种传统的方式，现在这个直接3D 的这个判读，应该可以这个很快速的帮助我们的牙医师在那边可以更快的来处理解决病患的这个问题，所以我们非常非常的感谢。当然整个福伦社这个国际社团对台东这几年啊，对台东的帮助很多，特别在风灾过后，像这个莫拉克之后啦，很多的风灾过后，我们都看得到福伦社这个的爱心的义举，我们也一定感谢。海端乡卫生所位于山地乡，除了服务当地居民，整个服务的区域更是涵盖了邻近乡镇还有花莲县的南端，是台东纵谷县唯一具备牙科设备的卫生所，也是深受民众信赖的地方。而及时提供适当治疗也是一大难题，因此海端乡卫生所背负着重大责任。捐赠仪式包括了三四八零地区前总监许章贤、共同主办社大同福伦社社长张文汉等仪器捐赠重要引介人，还有前卫生局局长张冠宇共同来参加。县长黄建庭也颁证了感谢状给所有的社长及企业代表，并且逐一合影。记者胡俊彦台东市报道。